哦，珊姐你较轻个啦，足疼。你可知影通疼？哪咧叫你弄着的人咧？伊毋知是比你跳到几百倍。讲，你是毋是跳过去骑车弄运如因爸爸？这哪有可能？我哪有可能做这款代志啊？那安尼是毋是因为之前运如落体，伊就互咱遮地下咧扣分，所以才想要报仇？珊姐，冤有头债有主，就算讲我搁较无介意你迄小静想要报复，我嘛无可能找到因爸爸身上啊！而且搁下手遮尔凶。人红逼着啊，啥物代志拢有可能做会出来。哦，珊姐，你哪会拢唔相信我啊？你想看卖？就连迄个禽兽不如的张正浩，我家己是揍他2拳，让他记起教训而已。弄人这种代志是会出人命的呢，我哪会敢做？搁再讲蔡富贵嘛是大人啊，我的良心无互到无去，我无可能骑车甲伊弄啦。敢真正是安尼？你是毋是看即摆代志闹大，敢做毋敢当？哎呦，要安怎你才会相信我？这真正是意外。无我就转。今日的代志，若是我调工的，我就失去嗅觉，以后就无法度做蛋糕师傅，而且……好啦好啦，你拢摕你的理想出来就抓，我敢过会当无相信你。珊姐，你总算是相信我。江龙，其实我知影你无迄个胆，嘛无迄个心思，我是挑故意要甲你考试，顺便有一寡提醒的。哇，珊姐，拢什么时阵啊？你阁有心情讲耍笑？我毋是咧甲你讲耍笑，我会安尼做，是因为我惊讲韵如硬讲是你挑故意骑车弄着因爸爸的，啊你担起所有的罪名。你若是一点仔心理准备拢无，到时一定好惊到吼，连话拢无法度应的。哎，我真袂咧，我哪有可能惊伊？珊姐，你太小看我了。你莫爱讲大声话啦，你嘛要好好欢喜。你一定是普通时骑车骑伤紧哦，才会出代志。就算讲你毋是挑工的，你嘛有毋对。嘉龙，喂，你伫咧电话内底讲到无清无楚，你是安怎去弄着人？可是韵如因爸爸，伊即摆伤势安怎？医生安怎讲哈？我毋是假笑，病医兵讲无可奉告。啊，毋过吼，好佳在我反应快，要弄着的时阵紧急刹车，搁劈链，哦，才会把迄个冲击力降到最低。所以我想吼，伊的伤应该是无咱想的遮尔严重。啥物无严重？你敢是医生啊？你是会当判断哦？人有血啊呢，若受啥万一，你当负责啊？好啦，你先冷静啦，代志拢已经发生啊，你生气嘛无效啊。搁再讲啊，嘉龙伊去弄着人，心内一定嘛无好过。嘉龙，啊你家己咧，敢有受伤啊？我无代志啦，只有骹手有一点仔刺伤，无安怎。扛做几碗药啊，唔通会发炎呢。好，我就知影哦，二姐对我上好啊，搁会关心我。无参像珊姐哦，一入门就气噗噗一定的，袂输扣着穿的。你敢敢讲？你敢知影即摆抓着代志有偌大层啊？若是妈你会当解决代志，我搁感觉较轻松咧。好啦，嘉龙，这嘛无怪恁珊姐遮尔啊生气。进前韵如哦，就一直认定是你做的甜甜害伊落体，对佳云一定就袂谅解的，甲恁家闹到咁要变过去啊！即摆你搁去弄着因爸爸，你想伊对佳云会有偌怨恨？我拢唔知你珊姐即摆刷落来，连恁家是要安怎过日子啊？而且讲咱无毋对啦，韵如以后安怎对付嘉龙，我嘛毋知。啊，毋过有伊当肯定的是，伊一定会大做文章，绝对袂放我煞。即马干那会当祈祷韵如因爸爸无代志，啊若无，毋拿嘉龙对不起亲家，韵如嘛一定闹到无法度受煞。到时咧，阮大家还有志明，甚至规个大房拢会受到牵连，安尼就变成是规个家族的冲突，结果就不堪设想啊！珊姐，是的啊，我搁甲你添麻烦啊。算了，你就较安分的，莫搁惹代志啊！我知啦。韵如，新闻顶完讲爸发生严重交通意外，真还是假啊？嘉龙是真的啦，啊，毋过是毋是意外，都唔知啊。
韵如，所以你意思是新闻写唔对呀？写唔对，才有人看。啊，那你爸伊即摆状况到底是安怎？体十几针嘛，小腿骨折，行路无方便。好佳哉，人无代志啊。啊，毋过安尼嘛影响到选情。徐明强甲媒体后白讲话，阮爸的声势一定去互诱过去，这绝对毋是拄啊好。爸，啊，你即摆转来，香港的代志拢处理好势啊？差不多啊啦，我老恁妈都爱晓啊，甲收尾就好啊。对啦，韵如，拄则记者打电话互我，讲你爸出意外受伤，人有要紧无？一寡外伤，小腿骨折。啊，你敢有法度继续走行程？医生讲，阮爸若好好休困，真紧就会当恢复啊。啊，毋过阮爸若是坚持，无人有法度阻挡伊啊。阮爸这边甲选举看做比伊的性命较重要。哎呀，亲家哪会发生这意外啦？这毋是意外啦，我想出手的人，可能就是徐明强的条骹。韵如，你哪安尼讲？大嫂会挺徐明强啊，而且弄着阮爸的人是大嫂的亲小弟吴家龙。爸，志文，这是意外，阮小弟是无小心的。是啦，恁小弟一到选举就无小心啦。那咧，我等下就请先咧替咱厝的人看八字，看是毋是嘛无小心变轻啊。韵如，是莫遐尼激动啦。选举期间吼，确实一寡人吼，用这拗步出来伤害人。也毋过相信大嫂，伊绝对袂用这款手段来伤害着人爸。你的意思是我侮辱大嫂？毋是啦，我意思是讲咱哪有证据啦。阿爸伊是立法委员候选人嘞，伊出车祸，我相信警察绝对无可能去掂掂啦。我知你真要紧爸，也毋过你一定爱冷静啦。你若对爸去拜票的时阵，你就袂讲这种话。别个候选人咧拜票的时阵，拢是徛伫咧车顶，摕麦克风咧甲大家问好。阮爸咧拜票的时阵，是一步一步，你共点头，你共恳求，你共拜托。差无到驶到位的时阵，阮爸拢是用行的，伊的脚酸啊，毋知影通停；人忝嘛，毋知影通休困。假使你若看到，你就知影啥物叫做毋甘。假使你若看到，你就知影小人我无法度冷静。阮爸遮尔辛苦，除了伊身躯边的人以外，无人看会到。自阮爸受伤了后，世界拢是阮爸受伤的新闻，还阁有一寡阮爸强要挡袂牢的假消息，这拢会去影响到阮爸的选情呢。这一定拢是徐明强的主意，啊，毋过甲徐明强斗相共的人，就是你的小弟吴家龙。家龙无甲徐明强斗相共，要来无？我听到家龙讲要甲助选，是我亲耳听到的呢。这件代志我问过阮小弟啊，伊是有代志去拜托徐明强甲伊斗相共，毋知影轻动去提出这个建议。啊，毋过徐明强并无同意，你毋通误会。即摆警方已经伫咧调查这件车祸啊，真相一定真紧就会当出来啊。毋管调查结果是安怎，我绝对要告伊。玉如，你莫安尼好无？阮小弟毋是跳工的，伊家己嘛受伤，身体嘛是感觉足亏欠的。咱莫为着因为这个意外，就人甲就反伊好无？若阮爸的努力，哪可会弄掉去安尼？无就反伊。要来知影谁对谁唔对？我会带阮小弟来甲你回信的。我即摆就代替阮小弟先甲你回信的。无需要啊！这尔唔知影见笑，回信的有啥物路用？你是啥话未？韵如，我不准你对家人提告。爸，
我倒安尼听落，我认为讲这是误会。一个做小弟，哪有可能做这款代志为咱家己的姐姐？我再讲啦，啊若徐明强真正要动手，敢袂找佳韵的小弟？爸，啊，毋过大嫂伊全部提徐明强的，你会唔知？我当然唔知啊。佳韵唔捌甲讲迄个徐明强的代志，我认为讲这真正是误会。爸，你一句话就爱我吞，这敢有公平？阮爸为着选举所付出的，我后又去啊，这安怎算？好啦，韵如啊，我问你啦，你即马顾佳韵的小弟，对恁爸的选情，敢有任何的帮助？你若甲顾咯，就造成厝内问题，互林家足歹看。进前你囡仔保袂牢的代志，互妈妈足艰苦的。恁摆阁补这有诶无诶，互伊搁较有准，好无？佳云啊，别会记，平去病院，甲亲戚关心，甲看，知影无？我知。我劳你艰苦，我要记房间啊。假使你若真正困会去，请你较早休困。爸，我去看卖啊。韵如啊，你是咧创啥啦？这间厝，我已经无法度搁住落去啊。恁别甲代志闹大好无？有啥物话咱好好讲嘛？讲敢有路用？我讲的话敢有人要听？拄只爸的态度你嘛看到啊？就算讲这个车祸伊甲你调查，啊，不过我讲的话嘛是有凭有据，是安怎伊唔去相信？因为拄则对大嫂遮尔严重的指控，爸的做代志哦，非常的慎重，伊无可能因为两句话哦，伊就会相信啦。是安怎大嫂讲的伊就相信？伊唔是慎重，伊是偏心，伊比较较我大胆。韵如啊，你来啉甲遐尼济年啊，你应该真清楚，爸伊无偏心啊，大妈伊有诶，阮妈嘛有，个伊有诶，我甲珊珊拢无减少过。爸已经做到安尼啊，还佫你嫌讲伊无公平，你到底是伫咧想啥啦？毋是财产分互平，就叫做公平呢？平平拢是林家的新妇，是安怎大嫂会当替伊的小弟辩解？我是安怎袂当替我亲生爸爸讨公道？敢有这种道理？啊，拄则你讲啊，毋管调查结果是安怎，你拢要告大嫂的小弟，爸当然无可能会同意啊。啊，佮再讲啦，这真有可能会单纯的交通意外。咱大家拢是亲戚，敢就需要母家两家适合？志文，你敢是头一遍拄到台湾的选举？伫咧选举的期间内面，若发生啥物代志，拢是有计划阴谋，这敢会是单纯的意外？而且徐明强应该是正人君子，应该是善男信女，伊为着选举，伊啥物代志拢做会出来。是啦，你让怀疑徐明强，也毋过这毋若选举啊，这关系到林家所有的形象啊。你敢若顾虑林家？那安尼你敢有替我带家伤？我当然有啊，我唔甘爸，我嘛替伊选情真紧张啊。也毋过想要等候警方哦调查结果出来了后，再去讲嘛。我已经无法度搁等啊！爸主动去告大嫂因小弟，那安尼我请问你，阮爸若因为这个车祸然后选，伊甲我当弥补，你敢有人替阮爸选举想？阮当然有替伊想过啊，啊我也毋才会徛伫爸角度来想这件代志啊，所以我无赞成哦去提告。假使讲啦，这个交通意外若甲徐明强无任何关系，那大家会认为讲是你的爸爸自导自演来骗选票，到时阵你的爸爸用3条街溪水就洗袂清啊啦！你敢真正认为阮爸爸是这种人？我当然无安尼想啊！啊，假使讲啦，若是媒体硬要安尼写，你敢有法度做动？无法度做动，我就告记者，啥物人写我就告啥物人。爸即马伫咧选举呢，
即摆是上重要是甲记者拍好关系啊！你嘛有朋友咧做记者，这个时阵啊得失的记者，这效果是安怎？你敢有想过？你讲得无毋对，无你卡大嫂早就知影，知影咱有顾虑，所以根本无甲法律看在眼内，所以直接叫伊小弟去弄阮爸。韵如啊，安尼讲来讲去，你跟你怀疑大嫂啦？因为我比你更较了解大嫂的做人，我无像你甲爸，这么简单去互骗去。伊为着要打击咱二房，啥物代志拢做会出来。大嫂毋是迄种人，伊绝对无可能做这款代志啦。啥子我讲的话你拢唔去相信？我甲你这么亲，你敢嘛去相信大嫂，唔相信我？韵如啊，我是相信道理，我毋是相信啥物人，这嘛毋是啥物人比啥物人更较亲的代志。你意思是我无讲道理？你出去！你甲我出去！韵如啊，你跟我讲，我无想要听你讲，出去！韵如啊！咱的手，牵着一生的情符。